猫德学院食堂五毛自助是什么样的？今天据说饭堂是校长618买的东西。哇，今天的主菜是三文鱼爱妃呢，看着挺新鲜，必须来一块。最近在减肥，多吃点青菜吧。不得不说，今天的菜也很新鲜。火腿肠，科技鱼很活，答咩。这不是我最爱的干脆面吗？还是算了，最近吃好多了。呱呱。再看看今天的主菜是进口粮艾肯南牧场盛宴猫粮，75%高品质动物成分，还富含深海鱼油、牛磺酸，以免肌肉，保护心脏，还能呵护眼睛，让我看猫粮更清楚。而且艾肯拿的猫粮原料源自北美既有工厂，无代工，这么对本喵胃口又有质量的猫粮，铲屎的你618必须给我囤啊！我决定不减肥了，必须多来点，把其他同学那份都吃了。提拉米苏，高级甜品也来点。好啦，我去吃饭了，拜拜。